歌声，韩国超人气女团 TWICE 唱的新歌，但九名成员一改以往偶像包袱，不顾形象 cosplay 经典电影角色，与平常的女神形象差很大，让粉丝看得笑得肚子疼。尤其是来自台湾的周子瑜。变身地狱新娘，还披上婚纱，把全脸涂成蓝色。最抢镜的莫过于那对八字眉，一脸衰样，又呆又萌，极具喜感。对比以往水汪汪大眼、甜美可爱形象，相差非常大。连自己都相当惊讶，其实成员某某变身101中狗坏女人库伊拉， Sana 化身魔镜梦游红心皇后，而多贤是安娜贝尔，惊吓度破表，九个人精致又好笑的妆容，不仅给粉丝大惊喜，也让粉丝留下一个难忘的万圣节。记者郭秀阳、林玉涵台北报道。